哎，你看巧不巧啊？你是欧星雪，我也是欧星雪，咱们俩都是欧星雪。我也是欧星雪。啊，那就我一个是B型血啊。 你是什么时候知道的？离婚以后，你跟我说你怀孕了，所以你就查了我。我不是查你，你总得知道怎么回事吧？江宏辰，你够能忍的呀！我给你戴了绿帽子。 你还可以这么平淡地面对我，你心里是不是特恨我呀？为了跟你结婚，我宁肯跟我的父母断绝关系，而你呢？你是怎么对我的？ 结婚以后，你天天对我爱答不理，拿工作忙敷衍我，我一个人在深圳举目无亲，我不知道我该找谁去诉苦。 要不是你对我冷暴力，我不会去酒吧买醉，更不会被那个男人盯上。别说了，在你眼里我就是个小丑吧？自己一身脏水。 还到处跟别人说你是一个渣男。杏儿，这事过了。过不去。你是因为你自己的面子，才不敢告诉大家我给你戴了绿帽子。你更不敢让大家知道你这个堂堂的企业家是在家里面怎么对待你老婆的。你怕把你内心最阴暗的一面暴露给大家。 你更怕大家知道可耻的不是我，而是你。为了我，用不着。我已经死过一次了。我现在什么都不怕，什么都不在乎。你用不着假惺惺的在大家面前维护我。 这件事情的真相，即使你不说，我也会告诉大家。就算被我妈打死，我也会告诉他们。别激动，行不行？金鸿成，你当年明明不爱我，为什么要娶我？你为什么要来招惹我？你把我的一辈子都毁了，你知道吗？ 是我错了，但你要把事情弄得更大吗？孩子怎么办？孩子是我自己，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我会带他回临水，从今天开始。 请你不要出现在我们面前。你听明白了吗？好，咱俩的事儿，咱俩先不聊啊。但是孩子这事儿不一样，你怎么跟他解释？你把他带走了，你怎么解释？说爸爸去哪儿了？你怎么说？你怎么说？ 孩子是无辜的，只要我养他一天，他就是我儿子。
只要他叫了我一声爸，我就认他一辈子。以后你想留上海，你留上海；你愿意回深圳，你回深圳。孩子生活费、学费还是我出。你愿意上班，你就上班；你要不愿意上班，你再来找个孩子。但不管怎么样，这孩子我一定给他养大成。